我们又来山里边了啊！上山里边来看看牛了。这连着下好几天雨了，今天晴天了，进山来赶紧看看牛。这牛还行，都在这烟草子附近呢。二妞妞，这拍不过来呀、啊。这三角脸在这儿呢，完了这个。那个霸道弄胖了吗？现在啊，这不霸道吗？就霸道认识。这样可不好拍。你看看那个之前的视频头一头。小二妞，二妞见长了，家伙。这不三妞吗？看着了。都吃一气儿了，哎呀，这还有野草莓呢，还挺大呢。你看，我家这个牛王力是，我给牛抢着吃呢，牛也不吃啊，挺好吃的还。这牛行啊，这牛挺享福啊，还有野果吃呢。吐手机上了。完了，这他一尝这高粱果，这个爱情高粱果，都让他们给吃了。走喽，回家喽，牛也看够了，回家了。